好久没有给大家出空调的拆机对比视频了，是因为最近太忙了。大家看一下，我们最近拆开了这么多机器在这里，我们一台一台给大家盘点一下它们的配置。第一台就是 TCL 的真省电 Max， 没错，就是能效比是 6.2 的那一台，它用的是5毫米的铜管，不过铜管的用料非常多，内机外机用的都很多。它外机用的是56根双排7毫米，然后内机用的是44根啊，这个都是很多的。原生料的风扇叶片，还有好像是35瓦的风扇电机。这个压缩机它用的是一个台湾预制的 10.2cc 压缩机，这个压缩机我们见的比较少，不过实测性能还是挺 OK 的。它的主板散热的话也是专门这里做了隔热的设计，可以实现66度的高温制冷不停机。整体来说，这台机器的配置我觉得还是非常不错的。接着我们看旁边的这一台就是华凌神机的2代 Pro 啊，是目前非常少有的30千克大外机，双排7毫米的铜管，一共是48根啊。这个铜管的长度是很长的，80多公分，差不多90公分吧。用的是一个34瓦的直流无刷电机，压缩机用的是一个美姿 9.8cc 的压缩机。这个压缩机和老款的不一样，老款的华凌神机用的是 10.3cc 的，新款的华凌神机2代 Pro 变成了 9.8cc， 新款的华凌神机2代基础款用的还是 10.3cc 压缩机。据说这个压缩机能效比是更好的，所以它能做到一个 6.02 的能效比，也是很高的了。旁边的这一台是风尊2代的外机，但是我没有拆开，因为它和这一台酷省电 Pro 的外机是一样的，都是 1.6 排的铜管，不过它每排的长度还是比这个华凌神机2代短一点点，1.6 排。压缩机它用的也是一个美姿 10.3cc 的压缩机啊，这个压缩机用的非常多。我旁边的这一台就是风尊2代 Pro 的外机，包括最近新出的那个酷省电 Ultra 也是这样的外机，用的也是一个双排的铜管7毫米的48根，不过它的长度还是没有这个华凌神机2代 Pro 长的。然后风扇电机还有压缩机它都是一样的，用的都是美姿 10.3cc 的压缩机，和华凌神机2代 Pro 的 9.8cc 不一样，不过它也有冷媒环啊，华凌神机2代 Pro 有冷媒环，它也有，这个是用来给空调的外机主板降温用的。然后我旁边的这一台是美的风尊时尚版的外机啊，有点旧了，不过这台机器它的外机和现在在售的那个风尊熊猫版是一样的，单排的。很多朋友问，我风尊2代和风尊熊猫版有什么区别啊？我给大家看一下区别就是风尊2代它外机是短一点的 1.6 排铜管，然后风尊熊猫版是长的单排啊，长的单排，其他的压缩机之类的都是一样的。还有一个区别就是风尊2代它的主板用的是酷省电的算法啊，这个好像没说，应该没有。好的，旁边的这个是格力云舒养的，我装起来就懒得拆开了，格力云舒养的外机啊，29.5千克的那台。到这一台旁边这一台是海尔的劲省电 Pro 的外机啊，就是 6.1 的那个，它的内机摆在这里，内机啊是双出风口的。我们看一下它的外机配置，劲省电 Pro 它是 1.6 排的铜管啊，25千克原生料的风扇叶片，它这个电机用的是铜线了，很多朋友我看纠结这个的它是铜线。美的和华凌的 1.5 匹基本上也都是锂线，但是我先说一下，不管是铜线电机还是锂线电机，其实对这种小功率电机而言，它的寿命影响并不大。然后这个是它的主板啊，一样可以实现70度的高温制冷不停机。它用的是一个海力 10.6cc 的压缩机啊，这个压缩机听说比较高效，所以用这款压缩机的机器能效比都相对比较高。旁边这台呢就是我看一下是统帅超省电 Max 的外机，双排的铜管加电子膨胀阀，它压缩机用的是一个海力 10.8cc 压缩机，风扇电机用的也是一个35瓦直流无刷的电机。目前海尔和格力的风扇电机都是铜线的，风扇叶片原生料。旁边这台是海尔劲省电 Plus 的外机，最近这台机器卖得非常非常好啊，双排7毫米铜管原生料的风扇电机，用的是一个海力 10.6cc 的压缩机啊，这个和劲省电 Plus 是一样的。海尔劲省电 Plus 和它的子品牌超省电 Max 两台机器外机的区别就是压缩机不一样啊，超省电 Max 用的是 10.8cc 的压缩机，这一台用的是 10.6cc 的，还有它们的风扇叶片大小也不太一样啊，直径不一样。然后两台机器，这一台是 APF 值 6.12， 这台是 5.75， 综合来说是劲省电 Plus 的要好一点点，不过超省电 Max 主打的是内机的舒适性嘛。旁边还有一些这个是前面拆过的那个3菱电机林之杰定价6000多的那一台，算是一个好机器啊，但是我们拆了这么多之后觉得也就那么回事啊，我认为性价比是没有那么高的。然后旁边是一些其他机器内机啊，还有很久没有拆的热水器，好吧，等我们搞完空调的拆机测试之后，后面去搞一搞热水器，好吧。这些就是我们最近拆的机器，这一段时间我会集中更新一批空调的拆机测试视频，
等我们空调测试完之后，我们就会集体更新一批电视的测试视频，还有冰箱的还有一些其他品类的，我们都来安排，大家继续关注我们就行了。